仔仔不啷嘞，紧紧我冇嘞，没办法啦。喂，地头牛，喂，不嘞，冇嘞，都可以那么啊？你干毛啥啊？肉的真是得我到了嘛，个多点闹啊！个你地家的个多诶，咁大根本都靠几多噶？哦，我哋那个多的公干多噶？哦，北中南风景上很有。喂，地头牛，你看，那么多大龟那么啊？个毛的我啥了？地手的我都到了嘛，我知道啥诶，呵护个多闹。我那个没管子了，那个多嘞，噶讲的管子多啦。我的那个多结公干过好多。现在得把个就干么闹蛋了哦。喂，地头牛，不乱，那个多大龟那毛啊，毛我啥蛋肉啥蛋啊？那个多嘞，刚刚皮剪子多，个一剪子肉好得很，或者但是没皮剪的。你这个糟老头子坏的很。我的那个罗仔公干多，就我们发现的全乱了。喂，地头牛，喂，给俺不变啊！那么多大龟那毛啊？我毛啥了啦？毛啥的我扔蛋老了，那个多的，感觉他光干净皮剪多，或者但是到俺们皮剪子过。你看那妹子你好，我嘞那户多的公干多嘛个？哎，个人最落了，换那的公么我都到两干这样干过苦多的，都没人那么事。到两干这样干过苦多的。都没人那么事。你这个糟老头子坏的很。一度能顾好就好，顾啥木冷冷。一度能顾好就好，波莫老龙来顾。个姐嘿，我都吃了，当然。我你还顾不得哟！听，东东，个等我张车子呢。我好就够嘞，我三弄个嘿，我家可以你搞。怎么叫钱呢？这么多肉弄呢？那弄还不给条哎，人鸡骨。你跟懂？你搞这样菜呢？个寂寞啦，小气包，小气包。